我是持枪挺过，贱货，贱货，赶快拿枪打我，我活的不耐烦了，我有抑郁症，赶快来吧，赶快成全我，我要当英雄，我要当我们心中联盟的英雄，你赶快把我干死啊，干死之后战友们给我立碑树传，然后给我捐点钱，把我家人照顾好就行了啊，开玩笑，贱货贱民，还有那个复吸球。 复习球，你他妈不是说你有枪吗？你等着老子他妈灭完了吴建民就去找你啊！还有那个傻逼李鸿宽啊，喝点小酒他妈骂人，他妈老子见了你嘴给你抽哎！你个傻逼货，他妈的我们爆料革命的战友吃你的喝你的还拿你的还日了你妈了！骗捐，我们骗啥了啊？我们骗你上床了还是骗你妹上床了还是骗你老婆上床了？你们个傻逼货，你们认识我们吗？ 不认识我们，你蹭你妈了个逼热度啊你！啊，你他妈天天在视频上骂我们，啊，你个傻逼货，利用美国的他妈的自由民主的这个宪法第一修正案言论自由，哎呀，吓死我了，盲流子啊，红门黑社会老大都上报纸了，被打了，派了几个小混混来骚扰我，把我的个人信息公布到网上，来呀！ 有本事向我在你家门口一样叫几个小混混到我家门口来闹事儿啊！来呀，看爷咋给你上道具呢？爷他妈的死都不怕，还怕你几个小混混啊？贱货，还共振呢？你咋不去跟你妈共振去呢？你公鸭嗓子！我现在已经告诉你所有的邻居，你他妈就是共产党的狗，还说我们严博士从香港叛逃的，我叛逃你妈个逼！ 你他妈的，你这是共产党的语气，一看你他妈就是共匪。你个傻逼货，你以为老子不会骂人啊？你以为老子是文明人啊？老子混社会的时候，你妈的逼你还在哪儿呢？个傻逼货，别他妈跟我玩黑的，你跟我玩黑的，老子比你还黑，因为老子不怕死，知道吧？